曾几何时，在很多观众的心目当中，真实的明星和荧幕上的差不多。不过随着网络的发展，我们今天能够看到明星们更真实的生活和个性，才发现荧幕上的个性都是假的。不过在片场休息之时，明星们倒是会展现出真实的自我。杨幂在片场的经典合照，近距离之下就能够发现所谓的裸体就是这么来的。这样的片场场面当真是令人难以置信啊，难道明星们都这么放得开了吗？陆毅，你这真是，我真是无话可说啊。戚薇，你这是看剧本还是晒美腿啊？不知道这是不是徐峥最想删除的一张照片。作为一代大将军，何晟铭这气质真不赖，这烟抽的也是有水平。做仙女也会无聊啊，无聊的时候就只好打牌了。胡歌，你怎么就这么会卖萌？不过旁边的刘诗诗好像一直很入戏啊。天气太热怎么办？这样的片场，林心如的待遇就是一台电风扇。为了拍戏，杨幂和刘诗诗也真是放得开啊。这样的场面大家能接受吗？